牌呢是帮助我们外在肌肤疗愈，内在呢打造一个自信满满的状态。那正能量女神、亚洲天后蔡依林就是我们的最好的代表。大家声音再大一点点，加油！她的名字蔡依林，蔡依林。好不好？来，但是提醒大家注意安全啊！其实教练，教练来了之后，有没有感觉到自己气场超强大？你看这么多人的麦，太美了！教练的麦，请开一下。金晨老师，来。非常谢谢大家，今天就是这个走红秘密要公开。哎，我们的走红幻灯空间要开始了，是吧？是。那其实讲到走红这件事情呢，我们刚刚也说了。皮肤上有一些红，我们是要带走的，我们要带走它，然后生活中才能够像酒泪一样这样走红。那你是怎么理解这个走红概念呢？好漂亮啊！我觉得，当然在护肤里面，我的歌名应该叫我很喜欢晒太阳，所以我有时候会很容易，你知道需要镇定一下，需要，因为太累了，对，压力很大。晒完太阳，或是一些灰尘的敏感性肌肤，所以。让我能够一直走红，就是驾车炸的啊。其实讲到周丽呢，她气场那么强大，而且在我的认知当中啊，你是一个超级努力跟敬业的艺人，是不是？是。我酒店一个采访，他说那个你看别人安安静静的唱歌就好，但是我要不停的练舞，不停的很辛苦。其实身体的疲惫，再加上酒店说的经常上妆啊，或者面对灯光的炙烤啊，都会有些肌肤的情绪问题要处理。那大家知道酒店走红多少年了吗？20年。可是你看这肌肤状态像出道20年的吗？不是。是不是感觉像我们的刚刚出道的小美女一样那么的鲜嫩？是不是？是。大家好浮夸，因为他们真的是很爱你，但我喜欢，谢谢你。Yeah， 那你们再出发一点。那其实我刚刚强调一点，就是酒店出道20年了，二十年都非常的红。那这20年你走红的秘诀，除了努力之外，更大的保养、身心的保养的秘诀有没有？哎呦，我手。我自己当然去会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就会开心。对，比如说我想跳舞，我就真正去享受我自己跳舞的时候的感觉，然后再就是持续跟一些可爱的歌迷互动啊，是他们同意的，对，也是会让我开心。我觉得开心的会让我自己状态维持的蛮好，就会有更多动力了，对吧？拍照 ，OK， 那听到没有？蔡琳说，因为你们可爱，你们都不尖叫吗？OK， 那其实大家知道，就丽每次出现的时候都光鲜亮丽的样子，都美美的，但其实生活当中压力非常大，她也就会用到我们 Dr. 一二 D 家庭的这个积雪草的这个修复系列来帮助修复肌肤，然后自己使用完了之后觉得改善的效果是不是非常明显？对，因为其实我本身真的也是过敏性肌肤，然后常常会去到不同的片场，其实有时候肌肤不是很稳定，所以这个 Cigapere 的面膜有时候我在化妆前的时候我会敷一下，或是它的精华液在上妆前的时候我会擦一下，就可以让我走红。哇，你看，因为我一直在盯着酒令的肌肤看，就是这么近的距离，比你们福利稍微多一点，但是他的皮肤状态真的是非常好，也要感谢我们 Cigapere。但是其实这个福利大家每个人都享受得到的，是不是？对啊，是啊，是啊。OK， 那其实除了今天酒令来到现场之外呢，我们还有一位大家很爱的一位神秘嘉宾，也是我们的同行。他这一段时间正在一直都致力于就是帮助我们女性变美，而且把很多很好的产品推荐给大家。他的口号是什么来着？叫做。Oh my god! OK， 那有请李佳琦先生，有请。佳琦啊，教练，哇，满满都是爱，教练，有请佳琦。
琪你好，佳琪你好。Hello， 现场的粉丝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佳琪。Oh my god， 魔鬼又来喽！来，欢迎佳琪，欢迎佳琪。我要采访一下两位，就是两位都作为是各个领域的红人，自己各个领域的红人。那平时自己那么红的话，有没有一些困扰呢？我现在最大的困扰应该就是想要跟九令一样红吧。那九令其实刚刚也聊到自己困扰，就是平时要保养好肌肤，身体就是会有一些疲累的状况，但是有 Cica Pair 之后就没有问题了，是吧？没错，感谢感谢。而且我第一次就是真实的见到九令，感觉真的女明星就是女明星，这个脸也太小了吧，而且是天后就是天后，对，然后真的皮肤状况也很好，对，所以我今天有很多的小秘密，就是小问题想要问九令。哎，那你丢一个问题来先。我丢一个问题啊，你如何保养自己的皮肤？我喝蛮多水，喝水，然后睡觉啊，洗个脸，面膜，我最爱 ，OK， 加上运动，加上运动，还有运动，嗯，而且我发现就是佳琪其实挺蛮爱九令的，对啊，然后那你能不能用一句歌词来形容一下我们的 Cica Pair 以及九令？一句歌词，那我觉得一定要唱这一句，我觉得大家应该都会唱，期待吗？期待吗？哪一句？怪美的。怪美的，那当然是要唱，但是我觉得一定要形容一句话来形容九令跟就是我们的 D 家庭的话，那一定是美丽极限，爱漂亮没有终点，追求完美的境界，美不爱每天注定绵绵凄美。是要唱到一个小时之后，我们还在这边。九令要不要把它牵入你的团队一起唱歌啊？好像唱得还不错。对啊，刚才我们私底下还有看到表演跳舞。哇，期待期待。那其实讲到我们刚刚讲的，今天主题是走红再走红嘛。然后那其实对于肌肤的泛红啊、敏感情绪啊，大家有没有具体的单品要推荐的？我们一个个来，要不九令先来好吗？我推荐大家 Cica Pair 的那个面膜。面膜就是尤其你在上妆之前是不是也可以用？面膜，对，面膜敷完之后那个精华液，然后再上妆。我的步骤是这样。我们的精华其实有一个昵称叫做走红情，就是能够帮助你带走那些泛红。因为我特别喜欢 D 家庭的产品。然后我平时推荐面膜的话，也是 D 家庭在我的直播间跟我推荐的时候卖的都非常的火爆。你的药丸面膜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卖的超火爆。然后这次呢，也是为了给 D 家庭来就是站台也好，或者是推荐也好，我觉得走红瓶一定要推荐，因为现在很多人其实肌肤都有问题，是容易泛红。我觉得九令应该也会有这样的困扰，就是你们我们就是带妆时间比较长，然后敏感，然后包括现在有的就是同学们一晒太阳脸都泛红，就一定要用积水草的精华要修复一下。对，积水草它有一个昵称叫老虎草，因为它是生长在亚洲潮湿的地方。是的，要养老虎喜欢打架。对，而且他们只要有伤口了之后，老虎就会去野外，然后找积水草，然后把它咬碎了之后就敷在它的伤口。